来看看最近又出了什么有趣的自行车产品吧。有些是经典产品小改款的，但这次有些新产品还真的是蛮厉害的。先来看看这个很厉害的，这个叫做 Classify Power Shift。我感觉这个东西真的是这几年自行车产品中最趣味的。它就是一个内建在后轮花鼓中的变速结构。你知道有些高级折叠车跟高级淑女车有那种内变速系统的，对吧？这个就是差不多那个意思。后轮里面有2段变速，这个是设计给现在流行的 One Bike Gravel Bike 与公路车用的，就是前面只有单盘的那种自行车。你把它们加这个轮组换到你的车上，你单盘的车就形同有一个虚拟的小盘啦。它的运作方式是这样的：假设说你前面有一个50尺的大盘，你从变速器或按钮上面做大盘的变速，后面的花鼓收到讯号，就把里面的齿比从原本的50尺切换成34尺。你在感觉上就是已经把前面换成小盘啦。其实这个是很容易理解的，对吧？而且这个东西在理论上是绝对可能做得到的。像是 Brompton 的后轮不就一直都是这样的吗？只是一直都没有人做给公路车用就是了。其实这个概念很有趣，它给公路车的齿比带来了更多未来的可能性。想想有一天你可以在公路车上装任何最适合您大盘的齿片，然后虚拟出你想要的那个小齿片，然后几乎都没有 cross chain 的问题，也几乎没有大盘变速时掉链的问题。那这个玩意比13段后变或者是单盘配40尺飞轮都还更贴近一般自行车爱好者的需要。而且这一天已经比想象中的更接近了哦，因为传说中这个东西已经做好了，在试用阶段，也已经快要商品化了，并不是那种只有概念形式的新品宣布哦。据说是很厉害，变速效能不会输给传统的变速，然后变速的速度是立即的，而且还可以 shift under load， 就是重踩时变速，感觉上真是令人好奇的有趣产品啊。再来这个新产品也是很有趣，号称是最空力的弯把，风洞中比其他造型的弯把都还要更空力。厉害的是这个弯把竟然还是 UCI legal 的哦，很奇妙吧？在公路车比赛里面，我们常常可以看到运动员做出这样的姿势，就是手肘靠在弯把上面，这是属于一种空力上面的 aero tuck 的姿势。我们知道姿势远远比自行车本身的影响大很多。之前我在聊空力的那个主题时也聊到几个 aero tuck 姿势，其中这个手肘压握把的姿势也是有聊到。其实这个姿势控制力是蛮差的，那这个产品就是让人比较安全一点的用这种空力姿势骑车。这个部分就是给手肘放的部分，骑的时候是这样的姿势，外观上看起来不是很舒服，但是理论上应该是不至于会太不舒服。通常对体能 OK 而且经常骑车的人来说，把手的高低大致都不是太大的问题，把手的远近才是考验腰力与核心的主要因素。你看这个把手跟龙头的设计都是故意做成 reach 很短的，这个龙头的部分是刻意做很短的，加上支撑的部分很够对一般很常骑公路车的人来说，这个把手只是看起来奇怪，应该不至于到很不舒服。而且我猜会买这种东西的人应该是真的很热血的人。不过对我们大多数休闲骑的人来说，这种装备应该是外观上稍微 too over。外观太奇怪的东西如果没有很多 pro 人先用，我们一般人是害羞不敢用的。不知道这种产品将来会不会真的变流行，蛮好奇的。再来这个产品也是蛮有趣的，它可以让一般机械变速的后变速器变成无线电变。这个可能是市面上最便宜就能够有无线电变的方法之一。它这个原理很简单，就是用这个遥控器去遥控后面的这个盒子，这个盒子有一个拉力去拉着一条变速线，这样子就可以做到遥控变速啦。
它的运作原理就是这样子一看就能了解的。虽然原理很容易了解，但是在真实世界中要开发一个产品自然是非常困难的。能做的完成度这么高也是很让人敬佩的。这个 DBR 型号是这家 Archer Component 才刚刚宣布的新产品，但是其实这个不是他们家第一次做这种无线电变，他们很久以前就推出过登山车版本的，现在只是把遥控器的部分做成公路车版本，后面盒子的部分还是跟之前登山车版共用的。安装的方式也很简单，是我们一般人就能够 DIY 完成的程度，就是把原本后面的这个线拿掉，把这个盒子固定在后下叉，然后把短短的变速线接在后变速器跟这个盒子之间。它的 Index 是用 App 调整的，理论上是各种后变都可以 Index， 然后把按钮 pair 到这个盒子上，这样就完成无线电变的改装啦，是不是感觉还蛮有趣的啊？他们家的这个登山车无线电变改装已经至少在市面上2年啦，据说性能是蛮不错的。我个人觉得这个产品应该是登山车版会比公路车版更容易被人们接受。首先是登山车目前的主流是单盘，但是公路车的主流还是双盘。再来是遥控器的部分，在平把上面安装是非常容易的，但是在弯把上，官方说只能配合特定的刹车把手，改装起来难度还有局限的程度就会比较大啦。接下来这个叫做 Winston Spring， 这个是经典的产品，最近小改款的。这个经典产品也是很有趣，它的概念也是很一目了然，就是把这个给它放在坐管跟坐垫之间。这个构造蛮简单的，我想你如果会装坐垫，就有能力来 DIY 装这个东西。其实有很多人一直很热衷这样的避震产品，很久以前也已经有弹簧坐垫产品，从古代一直卖到现在，就是这种老车上面用的弹簧坐垫，这种其实现在都还有在卖。Brooks 一直都有在出这种坐垫，然而外观除外我觉得这个 Winston Spring 在结构上还真的是有蛮优秀的地方，就是它可以简单的调整避震的软硬度，就是用这样简单的杠杆原理，这样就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来调整软硬，还有上下的行程。虽然看起来简单，但是很容易调整，是不是也算是蛮厉害的那这个 Winston 算是原主的产品，但是我注意到原来类似的也是超多的，光亚马逊就有不同品牌的类似产品在卖，而且还很多人买，真是让我小小惊讶最后我们来看这个超级帅气的产品，这个叫做 Turbo Spoke， 这个是美国老牌，从网络时代之前在电视广告上就有看过。这个东西让自行车发出像机车一样的声音，原理很简单，就是在自行车后下叉的地方固定一个像这样的卡片，然后轮子转动的时候轮子上的辐条就会打在卡片上发出声音。这个就是它附的3种颜色的卡片，不同的颜色会发出不同的声音，可以像是重型机车的声音，或者像是小绵羊的声音。然后还有这个排气管造型的装置，可以让声音更大声。想象您在河滨骑自行车的时候发出机车的声音，是不是简直帅到爆炸我记得小时候只有最帅的孩子才会有装这样的配件，现在竟然又出新款啦！来看看这个2代 Turbo Spoke 吧。你有没有注意到有什么不同呢？是在这边不同，新的卡片上面有洞洞，这个固定装置上面也多了这个卡榫，所以现在卡片可以有2种不同的声音，3张卡片就可以有6种不同机车的声音，是不是太棒啦？真高兴看到这个老品牌也随着时代大大进步啦。好啦，这个就是最近看到比较有趣的新产品，哪一个是你会有想要试试的产品呢？是 Turbo Spoke 吗？非常感谢您的观看，拜拜。